大家好，欢迎来到网络驾训班交通法规的教室。今天的科目是大型车机械常识，欢迎各位来收看。这是我们今年7月1号开始这个职业驾照分流小型车的职业驾照或是大型车的职业驾照开始分流考试。那我们今天要跟大家探讨解析的题目是职业大型车题库解析，欢迎收看。好，同学们，我们看到第一题，是非题的第一题，柴油引擎是用火星塞点火的，对吗？当然是不对。好，那火星塞呢是汽油引擎我们用火星塞点火。那我们柴油引擎呢是用空气压缩来点火所以这一题的答案是错的。好，同学们，我们接着看第二题是非题。柴油引擎在进气形成的时候，吸入气缸内的气体为纯空气，对吗？对的。刚刚跟第一题有相关，我们讲过，这个柴油引擎是由这个空气压缩产生爆炸的，所以它吸入气缸的气体是为纯空气。好，这一题我们解说到这里。好，我们看到第三题，柴油引擎若因缺油不能发动，应拆开柴油喷射泵浦检查，对吗？当然是错啊！我记得以前那个军用的那个大卡车旁边还有一个要好像打气筒一样，要去挤压几下把这个油拉上来而不是去拆开这个喷射泵浦检查这个当然各种车种都不一样只是让大家参考所以你开车有一个印象。好，这一题我们讲到这里，谢谢。同学们，我们接着看第四题。柴油引擎是靠压缩空气产生的高温，使燃料走火燃烧。这是对的，我们跟第一题连接上了，对不对？那汽油引擎是用火星塞来点火，那柴油引擎是靠空气挤压产生高温，然后点火燃烧的所以这一题的答案是对的，柴油引擎是靠空气靠空气压缩所产生来点火的。好，这一题我们解说到这里，谢谢大家。这我们看第五题这个柴油引擎在高转速的时候容易产生爆震这是错的低转速才会比较容易产生这个爆震。以前的车辆前置引擎就是引擎在前面，司机就在引擎旁边的时候，如果 slow 发动 slow 的时候这个低转速的时候，你就会听到咚咚咚咚咚咚那个引擎的声音。然后你在开高速的时候就这种声音就反而比较小了所以它这一题的答案是错的容易产生爆震是不对的好，谢谢大家。好，同学们，我们看第六题，柴油引擎装设易热塞的目的是使汽车行驶中柴油比较容易着火燃烧，对吗？这是错的。这个易热塞早期的车辆那个钥匙要反方向老师傅都用透早要发动的时候要补一下有一个红色线圈产生热，它温度，因为我们柴油引擎是靠空气压缩的热度，所以易热塞是在帮忙启动，不是在这个行驶中行驶中都已经正常的工作温度啦，所以它就没有问题的所以这题目要看好，所以这一题答案是错的这一题答案是错的。好，那我们这一题解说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这个收听。好，我们看到第七题，为了保持柴油引擎燃料系统作用正常，应装燃油沥清器，滤除燃油中的杂质及水分，对吗？对的。我想开车的朋友同学应该有印象
那我们汽油有这个汽油杯啊，在这个过滤它这个杂质，然后我们机油 oil 芯对不对？我们在更换机油的时候会有 oil 芯换2次机油换1次这个 oil 芯那这个柴油也是一样，要考虑里面的这个杂质跟水分过滤掉，免得它进入到气缸造成一些问题。好，这一题解说到这里，谢谢。好，我们接着看第8题，空气刹车系统管路漏气，造成气压不足的时候，弹簧刹车会主动刹住，无法行驶。答案对不对？对的。那同学如果有印象你这个气压这个排气刹车，我们有一个储存桶有一个储存桶，有时候所以每天有没有要爱绕水的那个桶空气会产生水嘛这样子让它储备比较多的这个空气。然后呢，这个空气不足的时候，像我们早上如果它有这种现象，那早上在发动的时候有没有？它会你就开不动，要等它这个气有没有？气打饱了这个气压这个空气足够以后呢，你才有办法车子才有办法往前开车子才有办法往前开所以这个同学要有这个意向，所以你有一个储存桶，然后每天下班的时候记得还可以绕 air 要把那个水给漏掉。好，那这个跟大家分享这一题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好，同学们，我们接着看第9题，柴油引擎在进气管道装设进气加热器的目的，能使引擎容易发动，对吗？对的那前面也有一个题目，早期所以早期开柴油引擎很麻烦没搞作这像那个除气筒有没有？工作完爱去绕水这样子，然后发动柴油引擎的时候钥匙反方向爱去补一下。那你看你现在开的这个柴油引擎都非常好，跟汽油引擎一样钥匙一转动就发动了然后现在这个很多柴油车也都自排了，也都很多了所以其实现在开柴油车还算蛮幸福的。好，跟大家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好，同学们，我们看第10题，柴油引擎冒黑烟有可能是喷油嘴不良，答案是对的。喷油嘴不良是冒黑烟的一个原因之一啦那当然也有其他的因素那这一题它只提到喷油嘴不良，对不对？当然是对的当然是对的。那现在的引擎越做越好了，以前早期我们政府好像比较限制这个柴油车就是因为它是污洁车嘛这个污染比较大，然后又会冒黑烟问题比较多。然后现在柴油引擎已经发展的非常的好非常的好。好，这一题答案是对的好，谢谢大家。好，同学们，我们接着看第11题，柴油进入气缸是靠化油器供应燃料，对吗？错这个柴油进入气缸是靠这个喷射泵补及这个喷油嘴。那喷油嘴雾化以后呢，将这个柴油雾化进入这个气缸，然后这个纯空气呢去压缩这个热度，产生爆炸这样造成这个柴油引擎的这个运作这样子这个它不是化油器，化油器是早期的这个汽油引擎，现在都已经电脑了这个化油器以前就是 carburetor 这样子，以前还可以修理啦，洗一洗化油器就可以。好，谢谢大家。好，同学们，我们接着看第12题，柴油引擎发生逆转的时候，应该要使引擎马上熄火，对吗？对的，要马上给它关掉要马上给它熄火。好，谢谢大家。好，同学们，我们看到第13题，柴油车超载或是急加速行驶，容易产生黑烟，对吗？对的，超载挡车啦，你柴油车载伤重
然后急速加油。你看哦，高速公路上哦有一个那个爬坡道有没有？有很多车子到那个地方，因为它速度就冲不上来，又在爬坡，然后重量又重，所以在那边爬坡道的时候，你就会发现他们的产生排黑烟哦，就很多有这种现象。啊，你油无吹了，一个背不起哩，啊油吹了去，加伤重哦。柴油车，所以大家都讲无节车嘛，就是这样子，所以这是一个驾驶的问题了哦。好，谢谢大家。好，同学们，我们看第14题，柴油引擎使用的燃料具有润滑效果，对吗？对的，好，对的，好，这个要把它背起来。好，谢谢大家。好，同学们，我们接着第15题。后轮双胎拼装的时候，最好使用相同花纹的轮胎。假如有新旧两胎并用的时候，新胎应装在外侧。这是一个这个汽车使用的一个常识啊，所以我们这个职业驾驶人这个要懂。那如果你换轮胎的时候，有的那个不是师傅啦，有的是那个啥样来帮你导，你如果没有交代的话，有亲在给你倒倒这样子啊。当然有专业的师傅他们也懂那像老师在做那个路检查的时候，当然我2个轮胎都会看当然你不好轮胎放在外面，一下子就被查解了所以记得这个要做好。好，谢谢大家。好，同学们，我们接着看第16题，轮胎气压的测量调节工作，应在轮胎正常温度的时候来进行因为这个会有冷缩热胀所以你如果跑高速，然后跑的时间比较久，这个胎压会稍微高一点点，这是一个很正常的所以你在测量你的胎压的时候，应该是在轮胎这个常温的状态下来进行那也不是说在冷却的时候它没有使用的时候它可能这个气温所以气也不能打得太饱。好，谢谢大家，我们看下一题。好，同学们，我们看第17题，轮胎气压过高或过低将会缩短使用寿命，而且容易爆裂这是对的。现在都已经无内胎了那你如果是过高的话，就会磨损的轮胎的中央嘛。那我们又是打一般的空气所以就会比较容易这个爆裂。然后其实依老师的经验，更容易爆裂是胎压不足因为我们没有内胎如果你这个胎压没有达到一定的程度的话，我们轮胎跟那个轮框结合的地方万一你压到一个石头或是一个坑洞，然后造成刹那间的变形，空气就从旁边挤出了这样一下子这个轮胎就爆裂掉了。好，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好，同学们，我们接着第18题，轮胎的形式与使用状况需要去做配合。初吻轮胎会增加滚动的阻力会增动，这是答案是对的所以我们在行车前的安全检查会检查胎稳胎压嘛那如果有双拼的，那最好这个纹路是选择一样的，同样厂牌纹路才有可能一样嘛这样子所以这个要稍微研究一下啦不要随便所以你要当一个职业驾驶这些常识都要去理解一下不是交给这个轮胎店就由他随便处理，不可以这样子。好，谢谢大家。好，同学们好，我们继续来第19题，可倾斜式驾驶室例行的检查保养。由于工作简单，只要将驾驶室倾斜到一半就可以了，即可进行作业，无需做好其他的安全配合措施。这个答案是错的。老师在当检验员的时候这个先上来老师这个检验室旁边都有一个木棍，我都拿木棍有没有去给它嘟掉了，因为它折合式的有的那个一个安全开关安全阀已经不能使用，不好用了
所以你头伸进去在那边检查或是干嘛的，万一不小心压下来，所以如果你一个人检查的时候，记得要做第二个保命的动作，要拿铁条也好啦，木棍也好，然后就去把它嘟掉了。那这个部分我们再讲一个案例，好像记得有一个新闻讲啊，在台北北投那边吧，好像有个这个消防队的他们的车辆去做那个定检的时候，然后检查回来的时候，因为他这个收起来的时候，那个安全扣环没有扣好，他没有扣好，驾驶有没有在开车的时候开到一半有没有就弹起来了，你知道吗？驾驶室弹起来了，然后驾驶呢？你看你的速度多少，然后那个驾驶室弹起来，那个多可怕都摔死掉了所以这个职业驾驶人无论你开大型车每一个车子的那个车型状况不一样，安全措施都很重要有机会我们也会去提到了，像轮挡要有那种概念，然后车子停下来最好要用轮挡去挡起来。好，这一题跟大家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好，同学们，我们继续第20题。刹车来鳞片磨损以后，刹车踏皮形成将会增大，应该是踏板了可能导致刹车功能减退，需要尽速送厂检修调整，对吗？对的。这个大型车这个刹车要特别注意的，因为你如果是一个开大车或是职业驾驶人，你应该都有那种概念，就是我们基本功啦所以你这次你今天踩的这个刹车打偌轻踏多深下去动到什么程度，这个你都要有感受了。然后今天一踩怎么状况不对这个马上有没有要去跟这个修理厂去做搭配配合去检修一下这个是很重要这个要有这种概念。所以很多基本功像油门间隙刹车也有刹车的间隙，离合器也有离合器的间隙像这些我觉得就是你无论开大车开小车不是说我车子踩油门开了会跑这样就表示我会开车，不是，这些基本功最重要。你看你一个反应很灵敏的人你一感受到奇怪我这个踏板的行程踩的感觉不一样你就应该心里有数了这样子。好，这一题我们分享到这个地方，然后呢我们这个也20题为一个片子，那谢谢大家的收看那欢迎有需要的朋友来参与老师的这个职业大型车机械常识的这个题目解析希望你们满意。那也欢迎你分享给有需要的朋友，谢谢你们，再见，我们下一集再见，拜拜。